间出去了，快跟我走。宋大人，宋大人，宋大人，路过的樵夫发现，死者沈燕16岁。这个花印，凶手可能不是人，应该是花妖所为。花妖？程大人，马上贴出告示，全城实行宵禁。我们要尽快抓住这只花妖，不能再让百姓受到任何伤害。是。住手！你们是何人？居然敢跑到我绰然斋来伤我花朵！想必你就是绰然斋那位爱花成痴的宋大人吧？我是封县令的女儿封妍，刚刚从江南来此地投奔父亲。听说绰然斋的花草极美，就过来瞧瞧，顺便摘些回去，来装点闺房。封小姐，这些花被你摘回去，不需几日便会香消玉殒。若是任它们自由生长，年年花开，那么美就能延绵不尽。你何苦要伤害它们？花若遇不到知己，开了也只是空耗颜色，而我愿赏它怜它，它们也算没有到人间白走一遭。听封小姐的言辞，好似爱惜这些花朵，可对我而言，这简直就是笑话。既然封小姐不是爱花之人，以后还是少来我绰然斋吧。哎，把花还给我们！说到底，还是我照顾不周啊。姑娘，刚才多谢你相救，可你到底是何人？现下又要带我去哪儿？这个树精太厉害了，她不会善罢甘休的。我想带你去一个安全的地方躲一躲。宋公子，跟我来吧。好香啊！这里不像凡间，更像仙境。这是什么地方？这里是3重天外的花仙阁。3重天？你是说我们已经不在凡间了？刚才事出紧急，我想这儿应该是最安全的，所以就把你带过来了。你放心吧，那个树精绝不知道进我们花仙阁的路。姑娘，你现在能告诉我你到底是何人了吗？我叫绛妃，
公子虽然不认识我，但是我对公子再熟悉不过了。实不相瞒，我是掌管花界的花仙。5年前我下凡人间，遇到了100年难得一见的天雷。这些年，公子的爱花护花之举深深感动了我，所以我每次去人间值守的时候，都会偷偷的来看望公子。原来，你就是那株月季花。当日那株月季花突然消失不见，我还惆怅了很久。后来，我就回到了花仙阁。没想到，我们之间还有子渊源。江飞仙子，不好，我姑姑来了，你快躲起来。姑姑，娇儿见过姑姑。这里怎么有一股凡人的气息？可能是我刚去人间值守回来，所以不小心沾染了凡人的气息。酱儿，你是我亲手调教的，我内心自然是对你偏爱一些，因为寄予厚望，所以平时对你比较严厉。你不会怪我吧？不会。酱儿，我已经决定，让你接任下一任的花仙阁花神。不过做花神可不比花仙自由，你可愿意？当然愿意了，不过江儿害怕难以担当此大任。以你的品貌，自然是担当得起花神之位的。我不会看错，只是什么？你得答应我一件事。什么事？记住，不能对任何凡人动情。姑姑，娇儿不知道什么叫情。情是刺骨的利剑，是噬心的毒药，情是会伤人的。要想做花神，必须断情绝爱。酱儿，记住姑姑的话。刚才真是吓死我了。想不到，3重天的星空比在人间看到的更美，就连月亮也比人间看到的更大。那当然了，我们这儿离月宫特别近。你看，那颗是寿居仙人的宫殿，旁边那颗亮的是栖霞仙子的。看你说起这些神仙如此艳羡，你为何不去9重天啊？你们人有贫富之分，我们花仙也是一样的。我只不过是一个承蒙了雨露点化的小花仙而已。只有接替了花神之位，我才能上到9重天。那是什么地方？那是诛仙台，是用来惩罚犯了罪的仙子用的。据说，神仙要是跳下了诛仙台，不仅会失去所有的修为，也会失去所有的记忆。哦，对了，花仙阁
交替值守的时辰到了，我们趁这个机会赶快走吧。姑姑，将儿，你好大的胆子！你果然带了个凡人入我三重天，你以为瞒得了我吗？将儿知错了，求姑姑不要生气。宋公子他是我的救命恩人，他在凡间遇到了危险，我才冒昧的带他回花仙阁避难。你好糊涂啊！你可知道天机不可泄露？如若此凡人将我们三重天的机密泄露出去，我们可是会万劫不复的。都是我的错，都是我不好，求姑姑不要怪罪他。我不能让他活着离开。将儿，你……姑姑，他对我的恩情，我无以为报。如果姑姑非要拿他的性命，将儿愿意用我500年的修为交换。为了一个凡人，你居然连自己几百年的修为都不要了！姑姑，他不仅对我有救命之恩，这些年他在凡间，不论严寒酷暑、暴雨还是霜降，他都精心照料绰然寨的花草，没有一日懈怠。他不仅为人间增加了满园春色，对那些毁花之人，他也尽力阻止。他真的是一个爱花护花之人。姑姑，我求你饶他一命吧。若今日之事给花仙阁带来劫难，将儿愿跳那诛仙台赎罪。姑姑，我求求你了。也罢，念你是个爱花惜花之人，今日就饶你一命。多谢姑姑。你快走，将儿，快走，快走啊！去思过崖。你终于回来了。才短短1日，花园里的花草就被你们糟蹋成这样，简直太过分了！明明是你失踪了1个月，不管这些花草，任它们自生自灭。小姐不过是挑选了一些还能看的花朵，拿回去赏玩而已。什么1个月？我明明只是离开1日而已。你这人有问题吧？等等。伤春者，有难乎为情之缘；寻胜者，作无可奈何之歌。杀其气焰，洗千年粉黛之冤；坚而豪强，消万古风流之恨。把这个交给你们家小姐，希望她看过之后，能够好好反省一下自己的行为。拿去。宋大人，你去哪里了？这1个月又发生了2起少女被花妖害死的命案，最后1起命案就在昨天晚上。什么？我真的走了有1个月？对啊，
我们都以为你在查案的时候被花妖害死了呢。宋大人，这是你离开这1个月发生的第2起命案，也是第3个死者。死者的死亡时间应该是在昨夜戌时，跟以往一样，身上没有任何伤口，也没有任何打斗、挣扎过的痕迹，也是失血而亡。应该也是千年花妖所为。宋大人，你遇见花妖了。现在还不能确定，他就是西施少女精血案的真凶。不知风小姐找我何事？我摘了你的花，你写了讨伐我的檄文，我们也算是扯平了。我并非有意损坏花朵，一惹人心烦的媒婆找上门来，劝我嫁给一个不学无术、欺男霸女的富商之子。我自小接触花粉，便会浑身生出红疹，所以我特意采摘了鲜花放于室内，使浑身生出红疹，吓走媒婆。这等理由也不便在众人面前明说。原来是这样啊！是我误会风小姐了。我并未怪你，倒是你的正义坦荡，让我十分钦佩。实在是羞愧，不敢当。依晨，我们还能再相见吗？江儿，你在3重天还好吗？姑姑，求姑姑原谅江儿，不要生江儿的气了。你先起来吧。谢姑姑。姑姑，江儿让姑姑失望了。你可知道，我生气，不只是因为你私带凡人入我3重天，而是怕你对这个凡人情根深重。姑姑，你总是和江儿说情这个字，可是江儿真的不明白情为何物，又为何会为情所伤呢？难道姑姑曾经也动过情吗？不错，我也曾爱上过一个男人。什么？当年还在凡间时，与我一同修行的有师妹紫兰，还有师哥江郎。那些年，我们每日弹琴舞剑，品茶论道，度过了人生中最快乐的时光。可后来造化弄人，我和师妹都爱上了师哥。可谁知紫兰为了增进功力，竟然使用旁门左道，吸食活人精血来增进功力。你太可怕了，紫兰！没想到你竟然为了练功，不惜残害那么多性命。师哥，你别过来！今生今世，你与我之间有无死剑。师哥，师哥，师哥，我错了，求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吧，师哥。师哥因此事与师妹一刀两断，师妹也因此被师父逐出师门。从此以后，她从一个术精彻底堕入了妖道。姑姑，那后来呢？后来，师哥彻底放下了紫兰，我也终于和师哥日久生情，两情相悦。可谁想到，
原来你抛弃我，是因为你爱上了师姐。紫兰，今日我和她之间只能活一个。师哥，师哥，师姐，你给我听好了，我知道以我现在的功力还不是你的对手，但早晚有一天我会回来找你报仇雪恨。从今往后，不管你在3重天还是9重天，上天入地，我都会将你碎尸万段。当日我沉浸在悲痛之中，没有对她下杀手，我也从此再没有见过师妹。不久之后，我终于修成上仙，飞升3重天花仙阁，并立下誓言：此生断情绝爱，好好打理花仙阁。可我知道，以师妹的秉性，必对我花仙阁有所威胁，所以我就封住了所有人间通往3重天的路，只留下了一个他根本不可能找到的捷径。原来是这样啊！江儿，我跟你说这些，是想让你知道，与其一直生活在痛苦之中，不如从一开始就不知情为何物。可是姑姑，我们花仙阁的花仙，从未体验过情是什么滋味，又怎么能懂得您说的这些话呢？算了，你回去好好想想我的话，等想通了，再来找我吧。是姑姑。你看看这里，虽然地处偏僻，却离大陆并不远。对，否则，死者一个姑娘家，也不可能独自一人跑到这里来采花。她是傍晚时分遇害的，也许这个花妖早就伪装成了人。她害了人之后，又以人的身份堂而皇之地离开了这里。也许，她早以一个人的身份，就隐藏在清水镇也说不定。如果真是这样，那清水镇的百姓可就危险了。你马上调派人手，把刚搬来的不在籍的百姓名单给我一份，再逐一彻查他们的身份背景。是，宋大人。江儿，你想通了？姑姑，我还是忘不了他，我满脑子都是他。我想下凡去找一晨。你为一个凡人放弃了你的修为，你值得吗？值得，不后悔？不后悔。求姑姑成全江儿，这次我与他再次相遇，这是天意。姑姑，我求求你了。人间60年，对于花仙阁来说，不过是2季春秋而已。一晨，他不过是一个凡人，他只有几十年的寿命。如果我再不去找他报恩，只怕我会抱憾终身的。好吧，既然你想去，就去吧。将来到了人间，无论经历怎样的痛苦，你都不要后悔。那宋逸晨就是你的情劫，或许只有对情失望，你才能真正的成长吧。江儿感谢姑姑这么多年以来的教诲之恩。你好自为之吧。宋大哥，风小姐，
昭何事？明天就是父亲为我举办比武招亲的日子了。听说那个横行霸道、令人厌恶的清水镇首富之子也会前来参加。我宁愿死，也不愿意嫁给此人。所以，宋大哥，我想请你帮个忙。等这炷香烧完，如果还没有人能打赢李二公子的话，那这次比武招亲就是李二公子赢了。等等！找死！还愣着干什么？胜负已分，李二公子，请自重。这比武招亲本来就是给你个台阶下，别以为我不知道，你之前故意得红疹之病拒绝我。实不相瞒，我早已心有所属，就是这位宋大人。宋大哥，求你帮帮我。酱儿，酱儿，你怎么来了？你要娶亲了？酱儿，你误会了，我和风小姐只是朋友，我并不是真的要娶她。真的吗？酱儿，请你相信我，我不会骗你的。刚才那位小姐给你递绣球的时候，我真的好难过。是不是这就是姑姑说的情的滋味？情有百味，最起码在我心中是甜的。自从和你分别之后，我才知道，你已经深深地印在我的心中。今天晚上我就住这儿了。酱儿，有你在真好。我一个人无亲无故，孤独惯了，你来了，让我又有了亲人一般的感觉。奕晨，从今天开始，我就是你的亲人了。我可不可以对你以身相许啊？哦，虽然我不知道什么是以身相许，但是我知道，一定是非常美好的意思。戏文上就是这么说的。你真的愿意以身相许？嗯。那戏文上还说什么吗？戏文上还说，要以身相许，就要行周公之礼。什么是周公之礼啊？我们什么时候行周公之礼？周公之礼需要3媒6聘，是正式拜堂成亲之后才要办的事情。哦。你会不会负我？我绝不负你。你若是负我，我就跳那诛仙台。你跳，我就跟着你一起跳。
原来那些姑娘失血而死，是你这树精所为！你怎么来了？我不放心你，所以一直悄悄跟着你。没想到居然遇到了这个树精，他该不会是清水镇命案的真凶吧？花形妖夜，既然凶手是这个树精，可为何与静儿姑姑额头的花印一样？他们是什么关系？请问姑娘，你是何人？在下猎妖族捉妖天师雷宁儿。我感觉这个方向有妖气，就赶过来看看。没想到还是来晚了一步，果然就出事了。从未听说过清水镇有猎妖族。我猎妖族一向深居简出，从来不与官府中人打交道。你没听说过我，那是正常的。不过，我倒是久闻宋大捕头的大名，今日得见，真是幸会。不敢当。这位姑娘也是协助调查的吗？不，她只是我的一位远房表妹。静儿，外面危险，你先回去吧，我还要去趟衙门。好。静儿，你姑姑平日会不会下凡？姑姑很少会出花仙阁。你好好的，怎么问起姑姑的事情来了？啊，没什么，我就是好奇。像你姑姑现在已经是花神了，那她还需要继续修炼精进法术吗？当然需要了。宋大人，你好大的胆子！你破坏了我女儿的比武招亲，现在又反悔说不肯娶她了，你让我封家颜面何存？今日你必须给我一个交代！爹，如果当日那富商之子赢得比赛，那女儿现在早就成为一具尸体了。妍儿，你……宋逸尘，我女儿当日当着全城的百姓已经说亦属于你，你要是不娶她，你这不是等于把她往死路上逼吗？女儿，我绝不能成为全城百姓的笑柄啊！他要是不娶你，你恐怕就只有削发为尼了。大人，您何苦要这么逼自己的女儿？属下已心有所属，实在不能娶风颜小姐。哎呀，男人三妻四妾很正常嘛，只要你娶我的女儿做正妻，哪怕你心另有所爱，你纳她为妾不就是了吗？本官绝不横加干涉。大人，哎呀，行了，不要说了。等你忙完了那少女被吸食精血一案，马上跟妍儿成亲。宋大哥，对不起，给你惹了这么多的麻烦。没关系，事情总会有解决的办法。
宋大哥，其实，在这花园里，第一次见到你时，我就喜欢上你了。我风言从小内心骄傲，我从不知道，原来在感情面前，我可以为你放下自己所有的骄傲。在比武招亲台上的那一刻，我就知道，我的心再也容不下别人了。哎，凤小姐，快放开！凤小姐，静儿，凤小姐，请自重，我真的不能娶你。静儿，姑姑，我好像懂什么事情了。是你，那日遇见你，我就知道了你的身份。你不是凡人，你是小花仙，对不对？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小花仙，你骗得了别人，骗不了我捉妖天师。你到底想要干什么？你跟我说实话，你跟三重天花仙阁的花神到底有什么关系？为何你身上有他的气息？你怎么知道三重天？果然跟三重天花仙阁有关系，连你的招式都和那高高在上的花神一模一样。你认识我姑姑？姑姑，我果然没有猜错，所有花仙阁的人都与我不共戴天。太可怕了，紫兰！没想到如此美的一张脸相，藏着一颗如此狠毒的心。师哥，你为什么这么对我？
好你个宋逸尘，竟然为了一个花妖而不娶我的女儿，简直是鬼迷心窍。方大人，我觉得可以利用这个花妖给宋大人施施压。你的意思是？都知道风言小姐被宋逸尘拒婚，颜面扫地。我觉得可以利用这个花妖的命，要挟宋大人娶了令爱。果然是个好办法。风大人，风大人今日前来，定是有要事。聪明。这个，你可认识？风大人，这是将儿的发簪，怎么会在您那儿？不错，那花妖的确在我手上。大人，将儿她不是花妖，她虽不是凡人，可她心地善良，还求大人不要伤害她。她既不是人，就一定不会有人性，又何来善良之说？我现在可以确定，这个花妖跟镇子上的案子一定有关系。大人，将儿她不是凶手，就算她不是凶手，也一定跟凶手脱不了干系。大人，您想怎么样？逸尘呐，言儿是我的掌上明珠啊，她的脾气我了解。作为父亲，我一定要为我爱女扫清一切障碍。大人，不要说了，宋逸尘，我要你3日之后娶言儿过门。大人，我心中已有所爱，还请你不要强行逼婚。逼你又如何？你让我封家颜面扫地，这笔账我还没跟你算呢。我恨不得把那花妖千刀万剐，碎尸万段。哼！我是不会答应的，我会想办法救出将儿。我听说那绑花妖的乾坤锁也会一点一点地吸食那妖的精气，过不了几天，它就会魂飞魄散。要不要救那花妖，就在你一念之间了。宋大人，程大人，你之前让我去查新搬来清水镇的百姓都是谁，我发现其实清水镇近期只多了一个人，那就是雷天师雷宁儿。雷天师？程大人，你马上去调查一下他的背景。是。风小姐，你来干什么？宋大哥，事情的经过我都已经知道了，是雷天师抓走了江儿姑娘，又给我爹出了这个主意，逼你娶我。他为何要这么做？雷天师说他和江儿姑娘有世仇，但我感觉他好像有更大的阴谋。雷天师是一个凡人，为何会和一个花仙有世仇？我有个办法可以救回你的心上人，我可以和你假成亲。不可，这么做会有损姑娘的清誉。你对江儿姑娘用情至深，只有见你幸福，我才会幸福。你就答应我吧，宋大哥，这样不仅可以救回江儿姑娘，还可以看看雷天师到底有什么阴谋。你醒了？我跟你无冤无仇，你到底要对我做什么？我要让你看到你心爱的男人是如何负了你。我不知道你在说。等一会儿你就知道了。
娘就是那个倾国倾城的风言小姐。你为了个凡人，放弃了你的修为，你值得吗？值得，不后悔？不后悔。人间的戏文上说，女子报恩要以身相许，不如我就以身相许吧。其实宋逸尘早就怀疑你姑姑是害死镇上那些少女的真凶，他接近你，就是想故意利用你查获此案。他为什么要这样对我？因为他真正爱的是风言小姐，与其为人痛苦，不如回到你的花仙阁，做你的花仙吧。你为什么这么希望我回到三重天？你究竟是什么人？风言小姐，真是谢谢你。待事情解决之后，我一定会想办法还你一个清白，给你个交代。相公，你我既然已经拜过天地高堂，我希望我们能成为真正的夫妻。你放心，待江儿姑娘回来，我愿和她以姐妹相称。风言小姐，实在是对不起，逸尘我何德何能，今生能得到你的爱。虽然我知道你最爱的还是她，但我也无怨无悔。可我情之所爱，乃江儿一人，我不能辜负她。今生欠你的，只有来世偿还。宋大哥，我不勉强你。风大人，我已按照协议娶了风言小姐，江儿呢？他人现在在哪儿？我已经放了那花妖，至于他现在去了哪里，是死是活，就不关我的事了。你，江儿他要是有什么差池，我绝不会善罢甘休。风小姐为何会如此惆怅？江儿姑娘，雷天师放了你了。江儿姑娘，你听我解释，事情不是你想象的那个样子，是雷天师和我爹用你的性命要挟宋大哥娶我的。是吗？那既然你爹以我的性命相要挟，那今日我就要了你的性命。江儿，
逸晨，别过来！告诉我，为什么要杀了风言小姐？你在说什么？我亲眼看见的，你吸了风言小姐的精气。告诉我为什么？你是说我杀了风小姐？原来在你心里面，最重要的人还是他。跟我回衙门。如果我不跟你回去，静儿，静儿，我没想伤你，你为何不躲？你从一开始就怀疑我姑姑是真凶，才处心积虑的接近我，是不是？我承认，我是怀疑过你姑姑，但你相信我，我从未骗你。从相识到现在，我一直是真心待你，从未负你。你相信我。从未负我，那婚礼又作何解释呢？所以你因嫉恨，竟杀了他。你竟然认为我是凶手？我姑姑说的对，我就不该对你用情。我现在终于懂了。香儿，香儿！什么真情，什么至死不渝，都是骗人的。我看你还是回你的花仙阁，那里才是属于你的地方。不，我不会再回去了。我没有脸再见姑姑。姑姑当初说的每一句话都应验了，我好后悔，当初就不应该带逸晨去那三重天上，更不应该在花仙阁对他芳心暗许。宋逸晨竟然也知道去往三重天的路。在比武招亲台上的那一刻，我就知道我的心再也容不下别人了。虽然我知道你最爱的还是他，但我也无怨无悔。老爷，言儿，你保重！言儿，言儿，我不会放过你的！哼！情债难偿，情劫难解，就当风言小姐此生是为你还这情债来的人世吧。我彻查清水镇所有在籍的百姓，唯独多了你一人，而且你的身份背景根本无从查起。难道你是宋大人？你的绛妃姑娘眼下已经回到了三重天花仙阁，以她的脾气秉性，一定会在花神面前以死谢罪。难道你就不想救她吗？你知道三重天花仙阁
江儿，江儿！宋逸尘，又是你！我说过，再让我见到你，格杀勿论。花神，今日你即便是打死我，我也要见到江儿姑娘，我要跟她解释清楚。少废话！好阴毒的内功！你不是凡人。师姐，好久不见。为了躲避你的追杀，我特意换了这张脸。你是？虽然我已改变了容貌，但我的声音你也不记得了吗？你是死兰？师姐，这些年我无时无刻不在惦记着你。就算你封了所有进花仙阁的结界，我也一定会找到你。因为我曾经说过，我一定会找你报仇。从今往后，不管你在3重天还是9重天，上天入地，我都要将你碎尸万段。
杀得了他。师姐，我吸食少女精血，在他们的额头上留下你的花印，就是为了引你出来。没想到你这么沉得住气，一直不肯现身。师姐，这些年来，你一个人在这孤冷的三重天上，你快乐吗？我已经断情绝爱，在这里，我很快乐。如果我们没有认识师哥，我们会一直都是好姐妹吗？会的。我知道师哥嫌弃我是个属精，又练了邪法。师姐，你说如果我是个花仙，师哥会一直爱着我吗？或许吧。我就快见到师哥了，我帮你亲口问问他。不，我不能让你先见到他，我一定要先你一步见到师哥。师妹，我们今生的恩怨就这么了了。姑姑，夏儿，你终于回来了。姑姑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？没事，花仙阁以后都不会有事了。
不，是我的错，我不该不听你的劝，是我错了。江儿，照顾好自己，花仙阁需要你。姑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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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家没了，花仙阁也毁了。是我太自私，害死了大家。我不该独活，我这就去陪你们。那是什么地方？那是诛仙台，是用来惩罚犯了罪的仙子用的。据说，神仙要是跳下了诛仙台，不仅会失去所有的修为，还会失去所有的记忆。静儿，情丝百转缠绕，曾擦肩的你我。姑姑跟我说过，你是我的情结。以前我并不懂，但是现在我终于懂了。一晨，我只问你一句，你对我可曾有过一刻的真心？江儿，我对你是真心的。你别过来，什么都不用再说。花仙思恋凡人，必遭天谴。我就不应该爱上你。花仙阁已经没有了，姑姑也死了，这一切皆由我而起。我要对花仙阁的姐妹们有一个交代，我也要对姑姑有一个交代。你想干什么？我想忘了这一切，你也忘了我吧。会负我？我绝不负你。你若是负我，我就去跳那诛仙台。你跳，我就跟着你一起跳。江儿，你终于渡劫成功了，我的1000年修为已经都给了你，现在你已经是新一任的花神了。去吧，江儿，花仙阁还需要你。心上的伤终会愈合，哪怕像是我虚脱，岁月终于你
江儿，江儿，你不属于这里，你走吧。江儿，我不求你的原谅，我只愿你知道，人间天上相隔纵远，我都会亲情爱情永不负情。你说我是你的情劫，对于我而言，你又何尝不是？人间不比三重天，人生一世，草木一秋，肉身凡胎，寿至100年。我不知道你会记得我多久，可我知道，往后余生，我便为你而活。我会种下满园鲜花，令其花开40不断。若有一天花树凋萎，便是我向你辞行。若是有来世，我亦会种上满园鲜花，令其40有花。你便会知道，那是我在人间等你，生生世世，永续延绵。一生一劫一情念，浅浅心结绕眉间，相识相牵相思恋，遗落世间世间缘。天地为鉴，后有山海为约，执手摘星月，以为共缠绵。心已随君去，愿等千百年，难忘离人，前世今生为夙愿。为夙愿。为你无悔都情结，我把真言刻心间，至此一愿为君献，生死不问，情不灭。有天地为鉴，后有山海为约，执手摘星月，以为共缠绵。心已随君去，愿等千百年，难忘离人，前世今生为夙愿。愿天地为鉴，后愿山海为约，相拥观风雪，相看两不厌。我愿随君去，
心。